這是一款由韓國 Fear Bear 一人獨立遊戲團隊開發，融合戰棋、Roguelite、角色收集養成與公會經營的遊戲。那我自己在玩到全成就之後，有一些心得感想。究竟這款遊戲值不值得推薦呢？接下來就讓我來告訴你吧。大家好，我是技術人員 Ron。這次我有參加 EAIGC 東亞獨立遊戲慶典直播主計劃，所以今天我來和大家分享幾款我在這次活動中自己挑選並且覺得不錯的獨立遊戲來介紹。首先，今天這支影片要介紹的第一款遊戲是《異世界冒險者公會》。在遊戲中，玩家會扮演一名冒險者公會的會長，負責經營自己的公會，招募冒險者，再根據每次委託的需求組成團隊，帶領他們進入副本執行任務。遊戲中的冒險者來自不同的國家、不同的時代，角色的職業和造型也非常的多元。有些角色看起來像吟遊詩人，拿着小提琴，實際上卻是一名坦克；有些看起來像畫家，實際上是一個召喚師；有些看起來像廚師，結果還是一名坦克。除此之外，遊戲中還有使用槍械、弓箭，甚至加農炮戰鬥的冒險者。每個角色不止外形不同，也擁有各自的屬性、技能與戰鬥定位。如何從這些角色中挑選合適的成員，組成自己的冒險團隊，就是遊戲的核心玩法之一。我一開始接觸到這款遊戲的時候，我以為這是一款更偏向公會經營的遊戏，但實際上遊玩發現，遊戲的核心循環更注重在角色的 building 上面。流程就是招募新的冒險者，組建团隊，承接任務，再透過完成任務來獲取資源，逐步強化角色跟公會。完成委託所獲得的金錢會分成公會收入和冒險者的個人收入。個人收入可以用来做角色的訓練跟個人武器的強化，公會收入則能投入到公會建設或者用來招募新的成員。因此，玩家除了要培養個別角色以外，也需要把錢投入到公會的發展中。那接下来我们來聊聊遊戲的戰鬥系統。異世界冒險者公會採用的是回合制的戰棋玩法，角色跟怪物之間存在不同屬性的客質，每個角色擁有各自的攻擊範圍、移動能力跟技能效果。遊戲中的技能設計相當多元，例如格鬥家可以使用飛踢快速接近敵人，坦克可以大範圍的拉怪，劍手可以用大範圍 AOE 的傷害。除了角色本身能力需要注意以外，戰鬥時的站位也非常的重要。例如，讓弓箭手站在高處，可以獲得高打力的暴擊率加成。但如果角色受到攻擊從高處跌落的話，也會受到額外的傷害。又比如，角色或敵人受到推撞時，如果有碰到障礙物或其他角色的話，也會造成額外的傷害。所以，玩家在戰鬥時，不只要考慮技能使用，也要觀察地形跟角色的站位。遊戲中每一項委託都代表一個獨立的副本，每次進入到副本，角色的等級都是獨立的。擊敗角色後可以獲得經驗值，升級後會出現隨機強化項目。那這些強化項目可以增強各種屬性或能力，甚至可以大幅強化角色的技能。也就是說，即便使用相同的隊伍挑戰同一張地圖，每次獲得強化組合也都會不一樣。這也是本作 Roguelite 要素主要呈現的地方。因此，每次接受委託之前，可以先看一下委託的內容，跟挑選合適的組合進入副本。副本中的升級也最好是挑選符合角色定位的能力。那遊戲中隨着劇情推進，公會還會陸續開放更多的功能，玩家可以安排冒險者前往訓練場，進一步提升角色的能力，也可以到敵將部強化或覺醒武器，甚至可以到裁縫店解鎖不同的造型。所以除了副本戰鬥之外，遊戲中也加入不少角色收集與長期培養的要素。玩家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培養角色，也可以針对不同的副本地形、敌人屬性與任務需求來調整隊伍。如何從眾多的冒險者中找出適合自己的組合，這就是這款遊戲有趣的地方。最後總結一下，目前遊戲還處於 EA 階段，雖然遊戲機制跟數值平衡上還有非常多需要改善的地方，不過以目前遊戲版本來講，整體玩法已經具備一定的基礎了。相信未來只要在調整機制跟數值的問題之後，遊戲就会變得更加有趣。那麼，如果你喜歡收集並培養不同的冒險者，喜歡回合式戰棋 Roguelite， 那麼異世界冒險者公會會是一款值得你關注的遊戲。有興趣的玩家可以前往 Steam 頁面了解更多。那麼今天影片就介紹到這邊，更詳細的遊玩感想我會放在社群貼文上，大家可以去那邊看看。那我們就下部影片見啦。